朋友们，我们所遇到的一切事物和场景呢，可以说都加持了人的意识频率。就像量子力学中的观察与不观察的结果就不一样，就算只看一眼，也会有念头进行加持。当事物和环境被加持了意识频率，那么外境也会反过来影响意识。而大多数人心性不定，没有自己坚定的信仰和念力，只能随着世俗的价值观随波逐流。所以我们看到的事物场景都带着世俗价值观的频率，不间断地影响着每一个人，把每一个人束缚在低频状态。所谓的尽人事，听天命，你想过没有？我们到底有多少人事要尽，多少天命要听？因为我们的心每天都被周围的人事物纠缠影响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每天我们都在不停地处理所谓的人事的关系、环境的关系、身体的关系、伴侣的关系、财富的关系、社会的关系、国家的关系等等。每天打开手机，各种事件的信息也是扑面而来，这都是我们每天面临的。所谓听天命，天命只会给你一个信息，就是无常。你不要试图从天命里面得到你想要的满足，因为不可能。如果你婚姻有问题，那有问题的婚姻就是你的道场；如果你和同事发生矛盾，那与同事的矛盾就是你的道场；如果你出现了财富的问题，财富的缺失就是你的道场。你想要健康，天命偏偏要告诉你，你有一天一定会被病痛所折磨。道场就在你每一个受难处，在你每一个受卡和被卡处，这些才是你修行的资粮。利用平时修行而得的智慧处理它，才可断烦恼。不要跳过婚姻的问题、同事的问题、金钱的问题、身体的问题，而跑到寺庙、山林或修行者多的地方去谈玄论道，去冥想，去打坐，那都无济于事，因为那不是你的天命，你是在外道修行。真修行是哪里有问题就在哪里修，有智慧的修通这个问题。我们一切的烦恼都是自找的，你这一辈子该发生什么事，它一定会发生，因为整个剧本都是你自编自导自演，最后自作自受。比如你昨天碰到一件事很烦恼，可那是你认定的烦恼，为什么别人不会烦恼？因为那个跟我无关，所以烦恼来自我执。我们对这个我绑得太紧了，我们自己的频率太固定了，天天跟我在一起，你要断烦恼就不可能。修行就是破我执，打破原有的频率。你对某一具体的信仰、方法、老师、领域的坚持，也是一种我执的延续。你发现了吗？必须破除它，不能犹豫。而只要你有执着、有造作，你就有烦恼，你就偏离了道。所以儒家告诉你的是要尽人事听天命，佛家称之为随缘妙用，道家称之为顺其自然，就是让你自然的没有任何造作的在践行你的愿心，这才是修行。你只管你的愿发出来是不是真实的，你是不是在认真的践行你的愿，然后结果你不要去强求，结果该出现什么它自有它的道理。这就像种粮食，该什么时候成熟就什么时候熟。但是今年是否风调雨顺、天灾人祸，你不要去计较，这个东西不是你能左右的，所以你必须要随顺这个因缘。我们控制不了外境，我们唯一能控制的就是自己的心。但很多人一生都把心都放在外界的事物场景上，从来不收回。但是由于外面的人事物一定会变化无常，成住坏空，所以他们的心也必定会跟着经历喜怒忧思悲恐惊的情绪起伏变化，在烦恼、焦虑、痛苦里煎熬。
很多人在坏事还没有发生的时候，就开始焦虑，也就是说，事情还没发生，你就提前经历了一遍。当坏事发生了，你又经历了一遍。而当这件事过去了，你再回想这件事，还放不下这件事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还经历了一遍这件事的痛苦？也就是说，明明一件事你经历了3遍痛苦，你执着一次就痛苦一次，最后带给你的是无限的痛苦，你就陷入了轮回。什么是轮回？举个例子，当你玩游戏的时候，面对一次次的通关失败时，你的内心就充满了不甘、怨恨、愤怒；或者当你一次就通关的时候，你内心就充满了喜悦、自信、傲慢。当这些内在的情绪左右着你再次点击下一关的那一刻，就叫做轮回。那么地狱深渊在哪里？西方极乐世界又在哪里？在日本有个很有名的故事，有一天，一名武士质问禅师，让禅师解释什么是极乐世界，什么是地狱。禅师大声呵斥道：“粗陋之辈，何足论道！”武士觉得自己受到了侮辱，他拔出刀，怒吼道：“如此无礼，我杀了你！”禅师却平静地说：“此为地狱。”武士顿悟，于是他平静下来，放下刀，向禅师鞠躬，感谢禅师指点。禅师又说：“此为极乐世界。”当一个人内心是光明的，是灿烂的，是绽放的，他看到一切都是美好，当下就是极乐世界，因为他心极乐，心处在乐当中，看什么都是乐的。所以极乐世界和地狱究竟在哪里？不在西方，也不在东方，在我们自己内心的觉受里。别人一句话就能把我们撂倒，一句话就能让我们悲壮好几天，心根本就管不住。等你真正的把心收回来，不再向外攀援，心就回到我这里，这就是悟。当你懂得这个道理，并开始一点点收回妄心，即是开悟。开悟必须发生在当下具体的事上和具体的念头上，而不是某个将来或某种悬空之中。开悟的人有自己的意识频率，并且能够保持住，他会觉察到周围所有的人和事物交织成的一个严密的因果网，牢牢地束缚着每一个人，和周围的事物场景产生的任何纠缠，都在试图拉低自己的意识频率，而把自己对外界的每一丝分别贪恋执着从因果网中收回来，如抽丝剥茧，即是悟后起修。举个例子，如果你听到有人侮辱你，你会立刻起反应。你在路上开车，后面的人不停按喇叭，你也会立刻起反应。但是如果你听到的是风声、海浪声、鸟叫声的，你还会有反应吗？你可能反而觉得鸟叫声好听，那你怎么知道那只鸟不是在骂你呢？正是因为你不知道，没有分别执着，你只是去听，如不动，所以你才不会激动，不会去对抗。其实辱骂你的声音和后车的喇叭，本质上如同鸟叫，毫无意义，只是一段声波，是你自己定义成了贬义词，继承了对我的不尊重、对我的侮辱等等这些限制性观念。当你有了这些评判，认可了这些定义，你的小我就跳出来开始嗔恨了，这就是所知障。所以说，能伤害我们的永远是我们自己，你恨的不是别人，也是你自己。修行并非只是为了见证你的本来面目，还要见证你每一件痛苦的事，每一个受卡的点，每一个痛苦的念头的本来面目。实际上，痛苦的感觉就是一直在提示你有一个我的存在，而这个我对痛苦其实是很矛盾的。
一方面厌恶痛苦，另一方面又需要痛苦，因为在那痛苦的感觉中，你切实感觉到了自己的存在。这就是痛苦为什么难以去除的原因。其实痛苦它只是闹钟，它一次次的在催促你要从这个噩梦中醒来。但是当这个闹钟声音你听的时间足够长了，你就有耐受性了，你就又被催眠了，回到了我与非我的二元对立，又着相了，执着了。当有一天相坏空已灭了，内心就无法接受了。当你无法接受的时候，是不是在不断地对这个事物起念，甚至这一段时间的起心动念都与这个事物有关，念念相续，痛苦不断。比如说你着了爱人相，爱人住在了你的心里，有一天爱人变心了，你就痛苦了。你着了金钱相，金钱住在了你的心里，有一天金钱损失了，你就痛苦了。总而言之，你着了什么相，什么相就住在了你的心里。当这个相变坏或者消失，你就开始痛苦了。你越想得到什么，什么就是你的障碍，就是你痛苦的根源。而想要得到的秘密，就是先学会放下。你有苦是因为你还有求，还有执着。每个当下你都可以反问一下自己，此时此刻我烦恼焦虑痛苦是因为什么？是想要一个什么物品，还是想要感情稳固或是工作顺利？它是不是住在了我的心里？我的心是不是一直跟它粘在了一起？而大多数人追求的无非就是财色名食睡这五欲。万物皆有灵性，而人的灵性较高，但如果纵容欲望，灵性就会泯灭，成为欲望的奴隶，变成各种烦恼的载体。你想要而得不到的根源就是有求，而内心里的烦恼、焦虑、痛苦，都是因为他们的成住坏空而产生的。既然身外的人事物都是无常的，我们为什么还要让自己的心跟着它的无常而遭受煎熬呢？其实你根本不需要去求，你只需要让自己放松下来，接纳当下的一切。很多人问我，到底什么才是接纳？接纳就是对不同事物所呈现出的不同结果而不执着，也就是对向上的不执着、不评判、不对立，即为接纳。无论你想要什么，是你的永远是你的，不是你的任你想再多也不是。你想抓取的那些身外的人事物，难道不应该是努力修行，让自己变得更好，整体生命能量更强之后所吸引招感显化而来的吗？为什么要本末倒置、颠倒梦想的去向外抓取，而不向内求，全面增强自己吸引显化的能量呢？无所求并不是让你什么都不干，什么都不求，而是让你该干的继续干，只是能安住当下，不再对结果执着，随缘而妙用。每当你因为自己看不到这个世界缘起性空的真相而焦虑、烦恼、痛苦的时候，就顺着这些问题看到它的本来面目，我相信你瞬间就会解脱了，甚至会觉得自己的烦恼、焦虑、痛苦很可笑。总之，修行不会把你带离实际，而是带着你走向实际处，在实际处着手。它不是问题思辨，不是头脑探讨，不是猜想未来，而是平静下生出的妙智慧，是体验当下、觉知当下、解决当下的问题。当下没有问题，当下就是极乐世界，而不是游戏结束了才能去。我们一生会面临很多的关卡，只能一关关的过，如同游戏一般，全部过完，心就回家。如果不能，那就只能继续游戏，继续同样的课题，继续去往不同的场景，直到考试及格，
而开悟的人，随着心力的收回，心力变得凝聚和强大。高频意识能量是坚韧的、凝聚的，而低频意识能量是混乱的、松散的。高频意识就像一把利剑，可以斩灭大量的低频负面能量，这才叫断烦恼。因为内在圆满，所以本自具足；因为不再匮乏，所以他们跟任何人在一起都没有索取的倾向，反而会给予他人。明白了吗？好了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